大家好，我是柯大夫。最近呢，很多朋友呢给我留言，孩子肺炎支原体诊断明确之后，按照医生的抗生素规范的用药2到3个疗程之后，孩子的偏执也吸收了，肺部也没有罗音，体温也正常。那为什么孩子仍然还会咳嗽？这种情况要考虑几种因素。第一种因素就是肺炎支原体肺炎，它感染了之后，除了感染本身，它可以导致响毛上皮的脱落，导致的呼吸道黏膜完整性的破坏，气道呢会出现高反应性的表现。所以说，即使孩子感染的因素控制了之后，孩子也有可能存在着一段时间的持续的气道的高反应性，这是一种情况。第二种情况，有些孩子本身有过敏性鼻炎的，有些过敏性鼻炎在没有感染的诱发因素的情况下，他鼻子并没有明显的症状。但是呢，孩子在肺炎支原体感染之后，他就容易诱发过敏性鼻炎，出现了这个鼻子过敏的症状，也会导致咽部的异物感、清嗓子这些轻微的咳嗽的症状。第三种情况，有些孩子合并有鼻窦炎。孩子肺炎支原体好了之后，有些孩子咳痰表现为早上晨起咳痰，痰的颜色比较黄色的或者绿色的脓性的鼻涕的，那这些呢就不应该用这个肺炎支原体肺炎没有好去解释，而是孩子在这个肺炎支原体肺炎感染的过程中，他合并了或者继发了这种细菌性的鼻窦炎，那这种呢肯定是需要针对鼻窦炎的这个抗生素的治疗。那过敏性鼻炎，鼻喷一些糖皮质的激素，或者口服一些第2代的抗过敏药。对一些气道高反应性的这些咳嗽呢，如果咳嗽还是比较剧烈，建议适当的无法吸入治疗。这些需要医生去科学的判断为什么孩子仍然存在着咳嗽，大致主要指这3类原因。我是柯大夫，每天一个健康小知识，每天进步一点点，欢迎点赞、转发、分享给身边的朋友，一键3连，谢谢。